Hello，大家好，接下来跟各位介绍 Warframe 槟榔飞刀这一把战刃类武器，这把投掷行进战。那么我们首先先来讲一下投掷行进战战刃类武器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吧。好，那么首先呢，就是这种投掷行进战，他们有三种攻击模式。第一种就是我们平常打怪用的，就是平常用近战的这种普通攻击模式，那大概是这样子。好。那么第二种呢，则是我们丢出去的那一种方式。那么就是我们长按我们的攻击键，那大概是这样子。好，那么第三种呢，跟第二种攻击方式有点类似啊，就是我们是蓄满力丢出去。那至于怎么分辨蓄满力呢？就是我们要长按我们的攻击键。然后看到我们的准星变成蓝色的，然后它自动丢出去，那样个就是我们蓄力攻击，就是我们不用自己手放开，它就自动丢出去的这种方法。那大概就是像这样子。那你看到它闪到蓝色的时候，那就是我们蓄满力，然后我们丢出去，这个是第三种攻击方式。好，那么讲完攻击方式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把槟榔飞刃这个武器的基础面板吧。好，那由于我们通常啊战刃都是玩丢出去的，所以我们上面这个普通近战砍的这些面板基本上是可以不用刻意去看。那我们就先从下面这个讲起。好，那在讲这个之前呢，因为战刃类武器它肯定都会带一些有的没的强制触发。那么我们这一把槟榔飞刃呢，它带的强制触发是强制触发冲击跟病毒属性。那除此之外，槟榔飞刃这一把武器还有一个特殊的效果。那相信刚刚大家可能已经发现到了，就是我们槟榔飞刃只要丢出去啊，飞行过程中，然后它就是会产生一些小小的囊包，然后会产生小蛆虫，就是它地上会有一些小小囊包啊，那个蛆虫甲，然后它会在那边，对，当地的，我也不知道怎么讲，反正它就是会在那边，然后还会有小蛆虫，那小蛆虫还会缠在怪身上，然后对怪造成爆炸伤害。不过这个爆炸伤害我们基本上可以完全忽略它，就是不用特别去想，它就有点像蛆甲大招的那种感觉，那些小蛆虫这样子。好，那么我们再看一下，首先它的投掷啊，它的暴击几率是17%，暴击倍率是2.3%，然后蓄力投掷暴击几率是21%，暴击倍率是2.5%。说真的，这把槟榔飞刃呐，我个人是觉得它上面这个光丢的面板有一点点的不合格，主要是它的暴击几率17%的话，说真的，不太好，因为它搭配那个重疾暴率乘二，再加牺牲斩铁的话，它也没办法到达百爆，那这个就有一点点的尴尬，就是不太好。那至于它蓄力投掷，我觉得这个面板算是可以能接受的。好，再是它的重疾啊，是纯病毒的伤害，那这个其实就蛮吃香的哦，对一些怪的话都会有额外的伤害加成这样子。好，那它重在触发虽然高，但是我们基本上今天这套配卡是可以忽略了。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配卡吧。好，那么我会建议它的配置是长这样子。好，那么我们首先呢，这边放一个压迫点 P 去提供它的基础伤害，然后牺牲斩铁去提供它的暴击几率，并合肢解去提供它的暴击伤害，然后易暴击反是玩重疾流的战刃，丢出去重疾流战刃的核心卡最重要的一张 mod，它可以加我们的爆炸半径，还可以减少它的弹跳次数，这样子它才不会在外面逗留太久。那么这里呢，我们用邪恶蓄力去提供它起始连击数，然后我是配腐蚀打直伤，那搭配病毒强制病毒的话，我们一下没打死的话，那我们第二下就会特别痛。如果又幸运触发到了腐蚀属性的话，那它就会变得非常的痛。对，那么在这一张 mod 啊，我个人是推荐大家选择旋风这一张卡。这张卡对槟榔飞刃来讲蛮好的，主要是因为槟榔飞刃它是所有的战刃中就是
投掷攻击速度最低啊，大家可以看一下，上面是 0.667 啊。那这个其实会影响到它飞行的速度跟一些东西。那再加上这一把槟榔飞刃，它本身丢的距离就是比其他战刃还要的近。那么我们如果装了旋风之杖 mode， 就可以完全完美的改善了这个手感问题。它不只能够飞得比战刃劈更远，还可以飞得比战刃劈更快。好，简单来说，这张 mode 我是蛮推荐装在槟榔飞刃上面啦。好，那么大概配置就是这个样子。那如果觉得旋风不重要的话，那也可以换成我上个影片说的什么奋力一掷这一些东西来增加伤害，或者角斗士威猛这些。但是我个人是比较不推荐奋力一掷啊，因为就像我说的，它很难用，很难触发。如果没办法一直频繁的触发到的话，那我是觉得还不如不要装，去装其他 mode 比较好用这样子。好，那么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伤害。好，那么我们只要装了旋风的话，我们通常都是可以从这里直接丢到对面。那我们就直接这样丢吧，我们瞄准一只怪，然后往那边丢过去，然后爆炸。那大家看到它的伤害其实还蛮痛的啦。通常是可以两下把幻影装置的怪给带走，因为第一下没死嘛，第二下它上了病毒跟腐蚀的话，怪打第二下的话，它就会变得非常的痛。那基本上，幻影装这个怪是两下就死，但是实战究竟是如何呢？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那么现在就是给大家看一下实战的画面啦。好啦，那么让我们来到我们最熟悉的虚空钢刃界面，接下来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把槟榔飞刃它实战中效果大概是如何。那我个人是觉得它用起来蛮好用的。对，除了它的特效啊，再加上一些东西之外，那还有它的手感中的旋风之后，算是刚刚好吧。毕竟其他的战刃类型武器本身的攻速就已经够快了，那飞行距离也比较远，然后你如果装了旋风，我个人是觉得有一点难控制，可能就不能装满等啦，可能旋风就要装大概两等或者是三等这样子用才会刚好。那这一把槟榔飞刃呢，它的短处刚好也是它的长处啊，就是它本身攻速慢，然后飞的比较慢，然后它的飞行距离就也相对的缩减了比较多。那我们装了旋风这一扎 mod 满等的，它就刚好可以弥补它，然后变得非常的刚好。我个人是觉得这手感是蛮刚好的啊，那不知道各位如何。哦，对了，那说到了手感问题啊，旋风这一张 mod 其实并不强求大家把它升满等啊，就是不要想说什么 mod 都升满等，有一些 mod 你没升满等其实比较好用。那像旋风这种比较偏手感的这种 mod 的话，就是大家要自己斟酌要升到几等，不要盲目的看到我的配卡放个满等还是怎样，然后就直接把它升满哦。那个主要还是以个人的手感为主。那我是建议，如果要玩的话，是可以就是其他伤害那些的都先升满，然后丢丢看。如果他本身没装旋风，你的手感就觉得可以的话，那你可以考虑装一些什么一级必杀、角斗士威猛之类的一些 mod 去提高他的伤害之类的。那如果今天你觉得我不喜欢他的手感，我想要装旋风，那我是建议你可以先从零等的旋风开始去装，然后就是去幻影装置丢丢看，然后找到自己的手感，如果不够的话就再升一等这样子，慢慢去升级，然后去试自己的手感，就是不要直接把它拔到满等。或者是说，如果旋风比较多张 mod 这张 mod 的话，你倒是也可以零等到满等都准备好，这也是个不错的方法，那可以方便你随时去改变自己的手感，说不定哪天手感就变了，对不对？好，那我自己个人用下来的心目中的排行啦，在战刃类武器啊，我自己用下来的心目中的排行，我是喜欢裸塞刃第一，然后再来是战刃 P， 然后这一把战刃槟榔飞刃是排第三啦，我个人是这样子啊，主要是因为裸塞刃它能够面对的场景就是怪物比较多啊。就是他不只可以面对 G 组，也可以面对 C 组。然后大家可能会发现到啊，这只怪怎么出 bug？ 他总是无敌的，我也不知道，他就挺突然的。他好像中 bug 了，不过好像是驱虫在咬他吗？所以才会有这个 bug 吗？我也不知道。
总之，这个情况，说真的，我是第一次遇到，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会莫名其妙进入无敌的状态，然后被咬。好，那么回到刚刚的话题啊，总之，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裸塞的原因，是因为它的强制毒属性能够帮助我去解决 C 组的怪。那战刃 P 的话，面对一些什么 C 组左翼者还是什么的话，它就比较麻烦。除非有纸卡，有纸卡可以用伤害硬扛，就是硬去拆他们的护盾。但是没有纸卡的话，可能有些时候就磨个老半天这样子。那裸塞刃的话，就是会比较快这样子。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会把裸塞刃排在第一名啊。那战刃 P 的话，它强归强，就是还有它的攻击的距离啊，比较最远啊，然后还有一些东西之类的。那槟榔飞刃的话，我排第三名，则是因为我觉得它装旋风真的是太契合了，它的手感变得超好了。这样，好，那么小小黑出来了，就给大家看一下这把，槟榔飞刃在打小小黑的伤害究竟是如何。那我自己之前弄过，是觉得伤害很低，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会把槟榔飞刃排在第三名的原因了。就大家可以看到，它的伤害其实没有像裸塞刃跟战刃 P 这么的好，可能是因为少了那个啦，持续伤害。因为裸塞刃它有毒属性持续伤害，然后战刃 P 有切割持续伤害，所以才感觉打得比较快，比较好用。那如果像这种槟榔飞刃，就是没有持续伤害的话，我们就真的只能一招一下一下打直伤，完全就是打直伤，就是不用想着怪会在那边自己死，我们就是要负起责任，把他打死，不要当个渣男，打一下就跑走，就是要准确的确认他已经死了，然后你再走这样子。好，那么大概是这样子啊。那至于索瑞斯啊，其他的猎鹰轮那一些武器的话，我自己就没有像这三把那么喜欢啦。那除了是他们的外形啊之外，还有他们一些用起来的感觉，跟他们的伤害之类的，还有他们的特性，我是没有到这么的喜欢。虽然其实啊，就是他们都还不错啦，但是他们战刃现在这个版本就是多了蛮多的克星，像之前卓越者根本不是个问题，之前顶多注意泡泡就好了。可是现在嘞，我们不仅要注意卓越者啊、C 组啊，然后还有什么吸血卓越者，这其实对于梅兹卡的战刃也是其中一个克星。然后还有泡泡那些对于战刃类武器都有点难处理啊。主要是因为吸血卓越者，他的持续吸血，你在梅兹卡的状态下，你很难的去把他给弄死，除非你真的一直躲他的吸血，然后一直打他这样子。好，那么大家可以看，基本上这个只要状态上好啊，病毒啊、腐蚀上好的话，他打这个卓越者也是可以很痛的啦。只是说，对，还是要磨一下子，这个没办法，毕竟槟榔飞刃它，就是，应该也不是讲说槟榔飞刃错啊，应该说战刃类型武器吧，就是他们在打特别硬的怪的时候，如果不是有纸卡，还是有什么超级多的加成的话，他们伤害就会有一点不太足。因为说真的，重级流武器跟零级流武器，他们最大的差异就是在于，零级流武器需要叠，然后重级流武器不需要叠。那但是当零级流武器叠起来之后，总体 DPS 是会高于重级流武器这样子的。好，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这里结束了。那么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帮我按下一个大大喜欢。那还没有订阅的朋友，帮我按一下你的订阅，并且记得打开你的小铃铛，这样子我有什么新的影片，它才会第一个时间通知你。然后呢，现在这里也欢迎各位在下方留言，看看自己的心目中战刃类型武器的排名呐、啊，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大家拜拜。